自从 DC 影业换人执掌后，多位 DC 宇宙的班底演员陆续传出换角消息，包括饰演超人的亨利卡威尔以及饰演蝙蝠侠的巴艾弗列克都已经确定不会出现在系列电影的续集中，让影迷们感到很惋惜。然而去年开始一度传出新任总裁詹姆斯冈恩开除了神力女超人盖尔加朵的消息，引起网友们的不满。但是去年12月詹姆斯冈恩受访时严肃地否认了这件事，并强调这个说法毫无根据。日前盖尔加朵在接受采访时被问及该系列电影的续集是否会继续保留在 DC 宇宙，对此盖尔加朵表示他从詹姆斯那边得知消息，几人将一起共同制作神力女超人3，并表示自己依旧会留在 DC 影业。不过至今华纳影业和 DC 都尚未对此事做出回应，因此事情似乎还没有定论呢。you